大家看我现在，米其林小人。我们今天要去改 Supermodel， 我们待会儿见。本来约好今天是把后面的欧林斯也换了，然后前面换一套欧林斯的内管弹簧，然后换这一套轮毂。但刚来了，这边跟我说后面的欧林斯没有库存，得下次才能来。哎，就是改车改的一半就特别难受，你知道吗？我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为什么改 Supermoto 了。因为之前我跟大家说过，如果跑公路的话，我就会开我的 Monster， 因为我的 Monster 前2天卖掉了，卖给我的好朋友 Stefano 了。OK， 加油！大家肯定说，我不是说 Monster 肯定不卖嘛？对，我本来是不准备卖的，但是那天 Stefano 骑了我的车，山上逛了一圈，然后就特别喜欢我这辆车。然后你知道，就是一个男人对于自己喜欢的玩具的那种渴望、那种眼神，说好吧，那就卖掉吧。所以我现在没有跑公路的车了，所以我就选择把我的 CRF 改成 Supermoto。其实大家可以看我自己带来了2条胎，来看一下啊，应该是泰国的品牌吧，叫富吉亚马，然后前面是110的，后面是150的。我怎么会选择富吉亚马？最主要的一点是因为它颜值比较高，它的胎纹就像 Supercorsa 的 V3 闪电胎。它其实应该不是热熔胎啊，因为这2条特别便宜，2条胎才2600、2700铢。我本来是想换2条光头胎的，或者说就换2条热熔的 Supercorsa， 但是我考虑到后面我会进山，会走很多土路，包括一些砂石路。如果热熔胎走砂石路的话，很多小石子会卡在那个胎里面，对轮胎也特别不好。就像我之前开 Monster 去一些山路啊，就回来上面卡的都是一个小洞洞。就特别心疼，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个轮胎也不便宜嘛，所以我先选择2条泰国国产的，应该是国产的2条便宜的胎，有颜值，然后又便宜，然后可以走公路，可以走烂路，也能没事烧胎玩，因为便宜嘛。所以今天我们就先把前叉跟轮子改了，然后改天再过来换后面的欧林斯吧。没办法了，清迈买东西就是有这点麻烦啊，很多它都没有库存，所以我们有时候必须得等。其实说实话，就这家店的库存已经在清迈算很多了，你们大家看一下，就已经很多了算。这很多2冲的一些越野车都是去山里面或者去场地玩的，所以基本上也是没有任何电路的。来，趁着现在跟大家聊一下啊，就是我的 Monster 卖了以后，下一辆车准备买什么？其实我下一辆车还是准备买杜卡迪。我在纠结嘛，到底是买 Panigale 系列还是买像848、1098？因为说实话 ，V4 太贵了，我这边比较吵，我们到里面去吧。因为其实 Panigale 整体来说都已经感觉很偏日系风了，就像最新款2021的 Monster 都已经找不到 Monster 的身影了。所以我在想，是不是要收一辆还是老一点的钢管架的杜卡迪，像848 EVO 啊，或者1098或者1198这些车，其实很多都停产了嘛。所以说，包括我之前就考虑过买Panigale的1199嘛。看吧，这些车都是要随缘，也不是说我们能买新车都能买到。反正我觉得我还是会买杜卡迪。之前我跟大家都说过，我对杜卡迪有偏见，就我特别不喜欢杜卡迪的声音，但开过以后，杜卡迪那种油门随拧随有的这种感觉。但最终会买什么车，一切都是天数，因为我肯定是买二手车嘛。二手车你就没得选，说我就要这辆车，现在马上就能找得到，对吧？所以到时候看，也可能买辆哈雷，也可能买辆边3轮，
也有可能买4缸，一切都不知道，只是现在想买杜卡迪吧。刚才跟我说前减震的套件里面本来有2瓶油，但是库存只有1瓶油，所以我们今天前减震的内管套件也换不了，只能换2个轮子。我今天满怀惊喜，可以给车一个大变样，然后就换了1对轮子、1对轮毂、1对轮胎，其他什么都没换。我们今天又来了，上次没有装到前叉，然后现在前叉的到货了，先把前叉装了，我怕到时候等到后面减震来了，前叉又没货，反正有什么先装什么吧。今天先把前叉的弹簧给换了。这2根可以选。อันนี้ยูเซลได้นะเนี่ย一个是7.5，一个8.5。然后我要稍微硬一点的，因为这块木头稍微硬一点。油也换掉，它其实是装1根，然后另外1根是阻尼的。然后车子要晚上才能弄好，所以车行给了我一辆小的踏板车，让我先出去逛逛，或者说先回家，然后到晚上好好打电话给我，我再过来拿车。我们先回家吧。今天刚才下午去把后减震给已经换好了，装的时候有点兴奋，所以就忘了拍视频了。然后来看一下，就是有个外挂气瓶，所以说它阻尼是可以软硬可调，然后预载可调。刚才我回来路上大致试了一下，它的支撑性各方面好很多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得去山路去试一下，所以这个星期天我们应该会去山路跑吧。然后昨天我加装了一个手动的拇指后刹车，然后油管也是前2天刚到，但是有一个加长的这个油管螺丝还没到，所以我先把线给排好了，然后把这个头给包一下。我也没试过，我也不清楚，就是我脑子里面在想，然后一般来说就是总泵下来可以拖2个风泵，但是我没有试过，就是一个卡钳接2个总泵，不知道行不行？就脚上也有，然后手上也有，都能用。我也没试过，我也不清楚，所以等这个加长螺丝到了以后，我可以试一下，再告诉大家。然后具体的我们就等这周日上山再说吧。又是星期天，我基本上把我的 CRF 已经80%滑胎化了。今天就测试一下，我改完了以后，是不是整个在弯道里面会比之前好很多。CRF 250 Rally， 现在整台车骑上去的感觉只能用4个字形容，就是脱胎换骨。刚才我说了，整台车的滑胎化的进程进行到80%。除了换了前后的减震，包括了前后的轮毂换了17寸以外，我把后牙盘也从原厂的40尺加到了45尺，然后这样的话提速也会比之前更快。我把前轮的碟刹盘也加到了320。我订了一个 Brembo 的4活塞对次的一个卡钳还在路上，所以整台车它从减震的支撑性上，包括它的刹车的性能，就感觉是完全换了一台车。当然了，原厂车它的设定是在林道，是在越野的路况下，然后我现在对公路的需求会比较大一点，所以我所有的设定都是把它给公路化。现在我整个感觉就像骑着一台带着发动机的自行车，然后特别灵活，因为单缸嘛，所以它整个车重会比我之前骑的 Monster 包括一些4缸的跑车来的轻巧的太多太多了。所以我现在感觉骑这台车上山完全没有压力，特别轻松，而且过弯的时候就完全跟一些公路车一些跑车没有什么太大区别。我自我感觉可以压得更深了。当然很多人会问我为什么要去改一个拇指的手上控制的一个后刹车，因为滑胎车嘛，我之后可能会学一些滑胎的技巧。说实话，我用手控制刹车比用脚控制刹车来得更有自信，因为我以前玩自行车的嘛。整个没上来，我没看后面